建房子。从前有一只乌鸦，它总是喜欢别人的东西。有一天，乌鸦的房子坏了，它又建造了一座新的房子。建新的房子花了整整一个月，它都累坏了。过了不久以后，乌鸦经过小兔家时，看见小兔的红房子非常漂亮，便跑回家拆自己刚建的房子。他一边拆一边说，我的房子一定会更漂亮。红爷爷见了说，好好的房子，你费了好大力气刚建好，怎么拆了？乌鸦说，我要建一座比小兔家还漂亮的红房子，我家的房子太难看了，我的新房子一定会比小兔的房子更漂亮。建这个红房子又花了整整一个月，终于建成了。可是乌鸦比上次还要累。没几天，乌鸦去河马家串门，看见河马的房子比他的房子要大得多，漂亮得多，于是就想再建一所房子，一定要比河马的房子更漂亮。我一定要让他们都羡慕我的新房子。于是乌鸦又回家准备工具拆房子重建。红爷爷遇到了乌鸦，看他又在拆房子，又对乌鸦说，你怎么又拆房子啊？你的新房子不是刚建好吗？怎么这么快又重新建房子？难道是新建的房子坏了吗？乌鸦说，不是不是，我原来的房子没有坏，可是河马的房子比我的大，也比我的更漂亮，所以我要建一个比河马家的还要大还要漂亮的房子。就这样，乌鸦重建了很多很多次，终于建了一座又大又漂亮的房子。但是他的新房子刚建好，他还没来得及住进这个大房子里，就因为建房子太辛苦，居然累死了。后来猴爷爷每次经过大房子时都会说，乌鸦太可怜了，他一次又一次地重新建造房子，到最后却累死了，他是被攀比累死的啊。